总动员宝贝乐翻天，七巧板特别节目健康宝宝大比拼就要开始了。爬爬爬，看谁爬得好，走走走，看谁走得快。上百名七至二十二个月的小宝宝将要在七巧板的舞台上展示他们的风采，谁是最快乐的小宝贝，谁又能获得健康宝宝的称号？答案马上揭晓。亲子总动员，宝贝乐翻天，欢迎大家来到七巧板，我是小朋友们的月亮姐姐。今天呢，我们给大家带来的是我们的七巧板特别节目健康宝宝大比拼。那今天来到我们节目里的健康宝宝，他们都多大呢？他们都是12到15个月左右大小的宝宝。在这个年龄段的宝宝呢，已经开始学习走路了，所以在今天的游戏当中，我们就要看看哪个宝宝走路走得最棒。今天来到我们节目里呢，仍然是18个可爱的小宝宝和他们的爸爸妈妈们。我们把他们呢分成了3组。首先让我们有请第一组可爱的超人宝宝们闪亮登场，欢迎你们。好，接下来让我们有请可爱的跳跳虎宝宝们闪亮登场，我们今天的第2组可爱的小宝宝们。好，接下来让我们有请今天的第3组小熊猫宝宝们闪亮登场。打个招呼，你好你好。好啦，可爱的小宝宝们，希望你们今天跟爸爸妈妈们玩得开心。我们的游戏呢分为3轮，那第一轮游戏过程当中，前9名的宝宝呢可以进入到第2轮的比赛，第2轮比赛的前6名宝宝呢可以进入到我们第3轮的游戏当中。那冠亚季军呢会成为我们的健康宝宝，4、5、6名会成为我们今天的活力宝宝，所以一会儿小宝宝们要加油了。好了，马上进入我们今天的第1轮的游戏，名字叫做看谁走得快。游戏马上就要开始了，我们把宝宝们呢一共分成了3组，第一组上场的是6个可爱的超人宝宝，我们一起来认识一下。1号小超人你好，2号小超人你好，3号超人宝宝你好，4号超人宝宝你好，5号超人宝宝你好，6号超人宝宝你好。好，那6个小超人宝宝，当我说开始的时候呢，就要推着小推车，然后到爸爸的身边去，啊，到了爸爸这边之后呢，然后要折返回到妈妈的身边。用时短的宝宝就是最棒的超人宝宝了。我们要看在规定的时间谁走得最快。预备，开始！宝宝推着小推车要去找爸爸啦。那在这个年龄段的宝宝呢，已经从爬过渡到了走的阶段啊。哇，3号小超人太牛了，5号小超人有点跑偏了。哎，好，6号也已经到达了。哎，来，好，掉头走。好，我们看看3号小超人运过去之后呢，把小车就扔在那儿不管了。哦，5号现在又推着别人的车走了，5号跟4号换了辆车。好，6号已经折返成功了啊，太棒了。这个比赛太有意思了，在过程当中宝宝连车都能换了，然后3号现在又开始换车了。哎呦，小心一点啊，扶起来，来，扶回去，扶回去找妈妈啊。好，现在我们现场这个路线呢，按说应该走的是直线，不过我们现场的宝宝走的既不是直线也不是曲线，是乱七八糟的线路啊。哈，3号宝宝认错爸爸啦。哎呀，4号怎么哭得那么伤心啊，哭着找爸爸去了。他的车被其他的超人宝宝抢走了，我们没有车车了，哪有车车。好，5号宝宝，你爸爸在这儿呢。我发现小朋友都喜欢2号爸爸，这是为什么呢？哎，小心。好，可以看到这个
四号小超人现在有了车之后特别高兴的推了过去啊。哎，三号现在也开始顺利的折返了，三号太棒了。哎呀，三号找了四号妈妈啊。哎，这两个小车要干嘛？要搭高楼吗？宝宝，你现在是大力士超人吗？这已经不是推车了，是举着小车。好嘞，时间到。哎呦，我们最后四号是抓着小车回去的，也不错。这两个，哎呦，三二号、三号都在抢一辆小车啊。好吧，一块玩吧啊。好，我们一岁多一点点，可能还不太明白游戏的规则哈。但只要他们推着小车，就能够锻炼他们的行走能力。好了，第一组的比赛已经结束啦，接下来我们来看看第二组小宝宝们的表现吧。第二组小宝宝们都已经做好准备了，一起来认识一下。一号宝宝你好，二号跳跳虎你好，三号跳跳虎你好，四号跳跳虎欢迎你，五号跳跳虎加油，六号跳跳虎加油。好，接下来我们要来看一看这一组小跳跳虎谁能够推小车推得最快。预备开始，推着小车找爸爸。哇，好快呀，好厉害，太棒了。五号第一个到了爸爸身边，折返也要当第一名啊，加油加油，快去找妈妈。他又看上了别人的车，你的车在这儿呢。看上了其他小朋友的车啊。好，我们的六号现在折返了啊。好，五号小朋友呢现在推着车呢在场上的这个路线虽然不是直线，但是也成功的到达了爸爸身边。好，掉头找妈妈，掉头找妈妈，他自己去找妈妈了，然后又看上别的小朋友的车了。好，好样的，二号，二号，快找爸爸！哎，小心，小心啊！哎，三号和五号同时推了一辆车。哎呀，孩子们也记不住自己到底是哪辆车，反正呢，现场呢是一片混乱。在这个过程当中呢，我们经常可以看到小朋友们换车的情况。好吧，是六号吧？又一次回到妈妈身边了啊！好。一号，一号推着小车又一次出发了。好，五号非常的好，掉头再找妈妈，五号再去找妈妈，五号加油。他每次好像出来一会儿就要掉头哈，很多小朋友都喜欢这样。小朋友从爸爸身边运回来一辆小汽车啊，好厉害呀。浩浩找妈妈，找妈妈，他可以折返了。哎呀，时间到了，我们来看看现场的情况吧。基本上车全都换了一遍了，还有那乱跑的、乱玩的、认错爸爸的、找错妈妈的啊，到最后我们都看不出来到底哪个小朋友拿的是哪辆车了。总之小朋友推着车很快乐。好，第二组的比赛也全部结束喽。来吧，我们第一轮看谁走得快，马上进入到的是第三组的游戏当中。好，第三组的小朋友已经做好准备了，赶紧来认识一下他们。一号可爱的熊猫宝宝，哇，和他漂亮的妈妈。二号熊猫宝宝欢迎你，三号熊猫宝宝欢迎你，四号宝宝快亮个相喽。哎，五号熊猫宝宝欢迎你，六号熊猫宝宝欢迎你。好，闲话少说，小朋友早就迫不及待了啊，推好小车，预备开始。快推着小车找爸爸，推着小车找爸爸啊，快快，六号，六号，爸爸在这儿呢，快爸爸拿那么大一个玩具啊，六号爸爸。哎呀，爸爸，爸爸飞呀、啊、飞。啊，我们现在可以看到一号熊猫宝宝，太棒了，一号熊猫宝宝已经成功的找到了爸爸，掉头，一号宝宝加油啊。好，二号，二号现在
呢也是表现不错啊，第一个折返了。好，六号宝宝也要回去了，不过跟我们的五号撞车了，来，两台车分开加。你呢？六号是这个车啊，去吧，去找妈妈啊。哇，一号要回去了，一号好厉害，一号熊猫宝宝真棒。四号太厉害了，四号不是推车，是拉着车走，还拿了个玩具啊。快找妈妈。一号熊猫宝宝这怎么推车呢？一号宝宝又一次出发了，太厉害了啊，不过这重心得掌握好。宝宝真棒，五号快去找妈妈，不愿意找啊，哎呀委屈的。好吧，小朋友这情绪确实不容易控制啊，这六号宝宝直接把四号家里的这玩具就拿走了。快去找妈妈宝贝儿，看妈妈手里有什么。走，拿着这个，拿这个。好，找爸爸。好吧好吧，认错爸爸了，宝宝他其实不是说找爸爸在哪儿，他是找哪个爸爸手里的玩具他感兴趣啊。好，太厉害了，我们一号宝宝已经来回好多次了啊，很棒啊，一号小熊猫太厉害了。二号加油，二号是一只名副其实的熊猫宝宝，特别可爱。二号加油，二号我们也折返了好多次了啊，非常棒。好，时间到。好啦，有哭鼻子的闹情绪的，也有完成的非常非常好的，还有来来回回不停运输的，这一号又一次出发了。一号看来特别喜欢我们的游戏哈，你表现得太好了，太棒了啊！我猜我们这个小熊猫的一号宝宝肯定进入到决赛了。嗯，好，那第一轮看谁走得快的游戏已经全部结束了，成绩排在前九名的宝宝会是谁呢？一起来认识一下。第一轮的比赛已经结束了，成绩排在前九名的宝宝他们是超人队的六号宝宝，跳跳虎队的二号宝宝，跳跳虎队的四号宝宝，跳跳虎队的五号宝宝，跳跳虎队的六号宝宝，熊猫队的一号宝宝，熊猫队的二号宝宝，熊猫队的四号宝宝和熊猫队的六号宝宝，祝贺你们进入到第二轮的游戏。我爱军校班。已经进入到了我们第二轮的比赛，我们第二轮的游戏呢名字叫做太空漫步。一会儿我们的节目现场呢，爸爸妈妈会抖动我们的彩绸，就像云朵里一样啊，小朋友呢一开始要从妈妈身边出发，在彩绸上边走到爸爸身边，折返的时候呢要从彩绸的下边回到妈妈的身边去啊，我们要看谁用的时间最短。好啦，先来认识一下他们啊，一号是我们的小超人宝宝，二号赛道是我们的一号小熊猫宝宝，三号赛道是我们的二号跳跳虎宝宝，预备开始。哇，太空就是云层上面啊，宝宝要走到爸爸的身边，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小超人呢最先出发了。好，然后找到爸爸之后，爸爸要把绸子和妈妈举起来。好，我们可以看到一号小熊猫宝宝采取的是爬的方式啊，也可以爬到爸爸身边，看爸爸手里拿着什么呢，快去拿，加油，快走快走啊。好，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小跳跳虎呢已经完全脱离了他们家的这个空间啊。好，加油，哎呀，
小熊猫已经回到了爸爸的身边，赶紧折返。爸爸妈妈要把绸子举起来啊，好，让它回去。好，来，快快，好，妈妈喊宝宝。好，小超人现在开始折返了，但是方向错了。小超人，快去找妈妈。可以看到小熊猫现在又开始爬了。熊猫这边，这边，快找妈妈，星星，星星过来，过来，过来，星星。你要去哪儿啊？现在不是从猴子底下走过去了，是现在已经在乱爬乱走了啊，真的有点像太空漫步。我们可以看到三位小朋友呢，现在都在这个小彩绸的底下，特别的高兴啊。小熊猫，你要去哪儿啊？小超人，你赶紧回去啊！好，我们现在算这个小超人折返成功啊，虽然没有从这个彩绸底下回去，大家伙快去！星星加油，星星太喜欢这个彩绸了，他很激动啊，要去找妈妈。星星找妈妈，好，只要小朋友能够返回去就可以。现在呢，他看到了小朋友的吃的，哎，反而这一点很吸引他，可以折返了。熊猫宝宝，熊猫宝宝看上了超人宝宝手里的好吃的，然后他是按折返路线回去的，不过回到的是一号妈妈的身边。好，我们也算他折返了啊，虽然没有从这个绸子底下走啊，但是基本上能够按照我们游戏规则完成任务的小朋友确实并不多。好，我们可以看到跳跳虎呢，基本上在我们节目现场玩起了甩绸子的游戏啊。反正爸爸妈妈怎么晃悠，他也不在爸爸妈妈这个绸子上玩，他就非得跑其他地方去玩去。好嘞，时间到。好，在这个游戏当中呢，如果我们严格按照游戏规则啊，三个小朋友没一个真正完成任务的，但是只要我们算他，哎，去一轮回来一轮就可以，是不是？你的大枣好吃吗？哎呀，我们看看这小熊猫又爬过去了。好的，我们来看看第二组小朋友的表现。第二组的小朋友已经做好准备了，太空漫步就要开始了，认识一下他们。四号小跳跳虎，欢迎你。二号小熊猫，再一次欢迎你。还有五号小跳跳虎，你要加油啦！来看看谁能够漫步得更快呢？预备，开始！爸爸妈妈在现场抖动我们的绸子，宝宝出发的时候呢，先要从绸子上面出发啊！好，我们的哎呦，跳跳虎，哎呀，有一个摔屁股墩了，就哭鼻子了啊！熊猫宝宝要从绸子上面爬上去啊！现在他选择的是从绸子外面爬啊。四号小跳跳虎走的路线是对的，其他小跳跳虎都走歪了。牛牛不哭，牛牛牛牛牛牛加油，牛牛找爸爸，找爸爸，哎，好，找爸爸，哎呀，太好了。好，小熊猫现在开始折返了，不过他根本就没有找对方向。好，来，牛牛找妈妈，找妈妈走。哎，牛牛反而后来者居上啊！牛牛第一个折返，哎，别搞错方向，快找妈妈。他特别享受在绸子里游戏的这个感觉啊，也跟着爸爸妈妈开始抖绸子了。好，这个小跳跳虎第一个折返，小熊猫要返回啦。牛牛就是不肯找妈妈，他很喜欢在绸子里的感觉啊，到处逛过来逛过去，离妈妈就剩一米了。他就不回去。牛牛在场中央进行了甩绸子的表演。我们再来看看我们的这个一号赛道的宝宝啊，拿着玩具坐在绸子上面，非常的自在。来，牛牛走走走，找妈妈，找妈妈，找妈妈！哎呀，容易吗？容易吗？哎呀，加油啊，熊猫啊，走啊，熊猫啊！找妈妈，找
妈妈，哎呀，小朋友现在对我们的猴子非常感兴趣啊。好，我们再看看我们的一号赛道的小跳跳虎，现在爬着要折返了。哎，不过他好像想在原地休息休息啊，他对爸爸给他的这个玩具特别感兴趣。啊，所幸我们中间的这位小熊猫啊，自从有了拨浪鼓之后，他就不挪窝了。他太喜欢这个拨浪鼓了，已经开始研究这个玩具到底是怎么做的。好啦，时间到。好，这个小婴儿的比赛啊，真的是结果很难说，因为每一个小朋友的状态都是不一样的。你这拨浪鼓好玩吗？好玩吗？给我玩玩可以吗？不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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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自从拿了拨浪鼓，哎呀，你看看，就跟这儿敲啊，然后也不走了。那个自从拿了一个鼓掌的塑料玩具之后，也不肯走了。所以有时候玩具对孩子是有吸引力的，但是太吸引他们呢，反而不容易让他们完成我们的这个游戏啊。好了，第二组游戏已经结束了，还有第三组的小朋友，一起来看看他们的表现。第三组的小朋友已经做好准备了，来认识一下一号赛道的是，哎呀，我们的小熊猫宝宝四号已经要开始爬了哈。二号赛道的是六号跳跳虎，三号赛道的是六号小熊猫。好的，小朋友不着急，马上开始了啊！预备，开始，太空漫步喽！好，我们酷鼻子的这个一号赛道的小熊猫啊，没想到是最快的一个来到爸爸身边的，这爸爸给他个气球，他高兴了。好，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小跳跳虎跑了，小跳跳虎抓着两只鞋啊，要去给爸爸。啊，六号的这个小宝宝呢，把自己的袜子丢下来了，鞋还没给爸爸呢。好，找到了爸爸。好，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小熊猫宝宝呢，现在是坐到了这个跳跳虎他们家的绸子上啊。哎，对了，好，我们一号的这个小熊猫可以算是折返成功了啊。二号小跳跳虎加油，二号赛道的小跳跳虎也回到了妈妈的身边。果果，看把你爸爸急的，果果袜子被丢下来了一只，他就一直在玩他的袜子，现在他已经又跑到别人家的这个云层上面去玩了。可以看到小熊猫现在自己很自在的啊，想爬到哪儿就爬到哪儿。你的袜子呢？你的袜袜呢？快去！哦，你又拿这个球啊？拿球，找爸爸，找爸爸，快去，找爸爸，找爸爸。好。这个年龄的宝宝呢，既会爬又会走啊，手脚并用，然后一会儿呢他也会很高兴的走起来，一会儿他又高兴的爬起来。加油，我们的小跳跳虎又一次回到了妈妈的身边啊。但是在第三赛道的这个小熊猫呢，到处乱爬，把爸爸妈妈急坏了，什么时候能回到妈妈的身边呢？加油啊，现在自己呢完全享受于我们整个舞台，根本不管我们这是什么游戏，不游戏，比赛不比赛的啊，小孩怎么开心怎么玩。好，时间到啊。六号小熊猫今天在现场爬得很快，但是就不按照我们既定的这个路线来爬啊，到处乱爬。如果我们要选一个最佳这个爬行奖，应该送给他，因为他爬的路线是最长的。好啦，第二轮太空漫步的游戏结束了，看看又有哪六位小朋友能够进入到我们第三轮的比赛当中呢？第二轮的比赛结束了，进入到前六名的是超人队的六号宝宝，跳跳虎队的四号宝宝，跳跳虎队的五号宝宝，跳跳虎队的六号宝宝，熊猫队的一号宝宝和熊猫队的四号宝宝，祝贺你们进入到第三轮的游戏啦！我爱吃小饭。
可爱的宝宝进入到了我们最后一轮的比赛当中。我们最后一轮的比赛呢，名字叫做小小搬运工。那我们的游戏怎么玩呢？宝宝要从妈妈的身边出发，拿着一块大大的积木运给爸爸。每个宝宝呢，一共有五块大积木。如果他们都运给爸爸之后呢，爸爸就可以利用这五块积木呢，搭成一座大房子。我们要看在规定的时间当中，谁家的房子能够最先搭起来。好，我们先来认识一下第一组的小朋友。一号赛道的是四号跳跳虎，二号赛道的是一号小熊猫宝宝。三号赛道的是六号小超人啊，好嘞，准备好，小小搬运工，预备，开始！啊，最先出发的是小超人宝宝，快去给爸爸运积木！啊，小熊猫宝宝也要出发了，我这时候呢要调整好身体的平衡。我们这个小跳跳虎摆好了一个搬积木的姿啊，给我呀！我带你找爸爸，走，咱们给爸爸啊！好嘞，真好，太棒了。哎，我们的小跳跳虎呢，好像运回一个球给妈妈，但是就不把积木运给爸爸。啊，我们的一号小熊猫一直喊着给你，给你，给爸爸，快给爸爸！好，我们的跳跳虎出发了，太棒了！给爸爸，给爸爸，是不是太沉了呀？抱着给爸爸，去找爸爸去，走。走，找爸爸。哎，对了，好，拿着，拿着，拿起来。哎，对，哎呦，真棒。好，找爸爸。哎呦，再来，再来，加油，抱起来，走，给爸爸，给爸爸去，拿起来啊。好好厉害，一直喊着要给爸爸，就是运不过去啊。好，我们的一号跳跳虎呢，竟然看上了六号家庭的玩具啊。好，小熊猫，小熊猫用给爸爸了，回去找妈妈。好的，来，找妈妈拿积木，快快。好，就让宝宝快去给爸爸运积木。好，小熊猫现在开始运它的第二块小积木了，加油，加油，小熊猫加油。哎，这个年龄段的孩子呢，可能还走得不是特别的稳哈、啊。所以拿起积木呢，真的对小朋友很有难度。别看我们这小熊猫长得我们还有点瘦，但是我们劲儿还挺大。加油！一边，哎呦，同志们加把劲儿啊！哎嘿呦，走，快找爸爸！你拿起来，快站起来，站起来！哎，对了，来，拿着，拿着这个积木。对了，好棒！拿起来，哎，拿起来，找爸爸，找爸爸，找爸爸！好好，哎呦，好。哎，我们现在可以看到，我们这个小跳跳虎已经有三块积木运给了爸爸啊，真棒！好，好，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小超人呢，爸爸是用这个球来吸引他的注意力，让他回到了妈妈的身边，然后妈妈递给他这个玩具啊。找妈妈。好，我们再来看看我们的一号赛道的爸爸，现在已经开始在搭房子了啊！马上他们家的大房子就盖好了，你这小超人又吃上了。星星又啊，我们的小熊猫看到了西红柿，迫不及待地扑了上去。他们现在进行的是抢西红柿的比赛吗？好，四号跳跳虎还剩最后一块积木啊，加油，快去给爸爸。你好不容易搬过来，你又搬回去了，小超人。好，时间到，我们来看看啊，我们一号赛道的小跳跳虎宝宝真棒，在爸爸这边已经运送了四块大积木，他们家的房子基本上都已经盖好了啊。那再看了看我们这个小熊猫爸爸这边呢，运送了两块积木，小超人爸爸这边呢，现在只有一块积木啊。没关系，我们小朋友们只要在游戏当中获得快乐，比什么都重要。好了，接下来还有最后一组小朋友，他们要开始比赛了。第二组游戏就要开始了，我们来认识一下场上的三个可爱的宝宝。一号赛道的是我们的五号跳跳虎宝宝，二号赛道的是四号小熊猫，
三号赛道的是六号跳跳虎，加油啊！预备，开始！宝宝要抱着积木啊，运送给爸爸。太好了，我们的五号跳跳虎第一个就完成任务了啊！不过一共有五块积木呢，跳跳虎加油！把积木给爸爸，积木给爸爸，来抱着，给爸爸去，快去！好，很棒，去找妈妈，跳跳虎找妈妈去，找妈妈。哎，只有我们的这个五号跳跳虎哈，哎呀，这回来这是做了个什么动作呀？胜利在望啊！他已经开始运第三块积木了，运得真好。牛牛啊，我们也听到了一号赛道的这个小跳跳虎，名叫牛牛。走，六号，六号跳跳虎，把积木给爸爸，积木给爸爸，给爸爸去，快去！现在完成任务最好的应该是我们一号赛道的小宝宝，不过这个积木对于他来说太大了，哇，真棒哎！他能抱起来运送给爸爸吗？怪不得他叫牛牛，可真牛啊！牛牛你太棒了，牛牛已经抱不动了，对于最后一块积木他居然是推着前进的，现场响起了热烈的掌声啊，你因为我们这个小朋友这么小的年纪能够自己想办法，就不愧是爸爸妈妈给起了个牛牛的小名啊，太牛了，哇太棒了，牛牛太棒，哎呀这爸爸激动的使劲亲呢，哎呀，这回他们家的房子可以说是名副其实的搭好了啊，非常棒，哇，还是楼房啊，好厉害！好，我们的小熊猫也在继续运积木啊，我们的那个一号跳跳虎，一号赛道跳跳虎，现在在帮着他们来运积木，好吧？哎呦，慢点，慢点！啊，牛牛碰了他。牛牛，你碰了人家，然后再哄他，对吗？哎呀，牛牛不仅这个智商高，情商也高啊，体力也好。牛牛，你真是个很棒的小宝宝。牛牛，我刚夸你，你注意呀！哎呀，牛牛现在比较对另外一只跳跳虎非常的感兴趣，因为他看到了他的同类。好，现在小熊猫呢根本不管我们在干什么。好，时间到，来我们来看看啊，我们这个一号跳跳虎家庭呢搭的是楼房，五块积木早就运过去了，小熊猫爸爸这边是三块积木搭了一个小小的房子啊，我们再来看看这个小熊猫宝宝居然坐到了这个三号赛道爸爸那里，拿他们家积木当了一个小凳子，坐得挺舒服，然后问爸爸要了个气球啊，在那玩起来了，看来他很喜欢这位叔叔啊。好的，哎呀，游戏总是充满了很多的乐趣啊，我们这一轮的游戏也已经全部结束了，我们赶紧来看看排在前三名的宝宝究竟是谁呢？获得我们活力宝宝称号的是超人队的六号宝宝、跳跳虎队的六号宝宝和熊猫队的一号宝宝，获得我们健康宝宝称号的是熊猫队的四号宝宝、跳跳虎队的四号宝宝、跳跳虎队的五号宝宝，祝贺你们。三轮游戏已经全部结束了，那获得我们本场游戏季军的是我们的四号小熊猫宝宝，获得我们亚军的是四号跳跳虎宝宝。
获得冠军的是我们的五号跳跳虎宝宝牛牛。牛牛太牛了，亲一个，哇，你太棒了，拿着你的礼物还有你的七巧板的小奖牌，奖牌牛牛真棒啊，太了不起了。尤其最后一个游戏，最后那块积木是推着往前走的哈，现场响起热烈的掌声。那其他三位宝宝呢，就是我们今天的活力宝宝，也祝贺你们，活力宝宝好棒。同时我们的一号熊猫宝宝呢，今天爸爸妈妈也有一个惊喜，就是因为其实他们的宝宝还不怎么会走路呢，今天他们也是第一次见到宝宝能走那么长，所以小熊猫宝宝也给爸爸妈妈带来了一个惊喜，给大家带来了惊喜，真的好棒，你好厉害。也希望电视机前的爸爸妈妈能够带着您家的宝宝报名参加我们的七巧板亲子总动员宝贝乐翻天，我是月亮，下期节目再见啦，再见。